由于目前我国已经基本暂停了从美国进口天然气，美国不仅陷入了现在的天然气卖不出去的尴尬，还陷入了没人投资未来气井的窘境，所以美国天然气行业现在有点慌，甚至要刊文埋怨特朗普，美国天然气企业可能几十年没饭吃。作为全球第一大石油进口国，第二大天然气进口国，我国的购买力直接改变了天然气的市场平衡，几乎以一己之力带动了全球天然气需求的增长，也成了所有天然气出口企业争取的大客户。而到了现在，美国天然气企业虽然还镇定，但是仅限于有我国公司合同护身的那些，而没来得及签合同的公司已经开始跳脚了，因为特朗普不仅挡了他们现在的财路，可能还挡了未来20年的财路。所以有美国人在媒体上发，美国天然气公司要顶不住了。天然气专案有个特点，就是除非老板头铁敢于千金一掷，否则都要带住专案找客户。亲，我这里有天然气啊，要不要订20年的量啊？然后拿住签好的合同找银行贷款，或者干脆拉客户一起投钱。之所以合同按20年签，是因为天然气井的产量会随着时间衰减，而前20年是产量最旺的，只要这20年的产量卖出去了就能回本，之后就是只赚不赔了。而由于我国正在从煤炭转向天然气，因此成了签合同最多的买家。有专家预计，我国的天然气进口量会从2018年的5300万吨上涨到2025年的9300万吨。这个资料是支援美国公司投资的理由。同时，美国公司所有计划中的天然气出口专案几乎全部都是靠我国的长期协议支撑的。而行业咨询公司伍德麦肯兹估算，约有9000万吨产能的天然气专案需要在2年内拍板了，其中绝大多数在美国。也就是说，如果我国不参与了，那么美国的出口计划全都得夭折。而由于合同一签就是几十年，所以如果我国把合同交给其他国家，那么美国公司未来几十年都没饭吃，美国人争不到全球第三的宝座，赖谁？就在当下，美国有20多个天然气专案正在找投资者化缘，尤其是切尼尔公司，此前同我国公司商量了一份自2023年起连续20年每年向我国提供200万吨天然气的大合同，现在签订时间已经被推迟了。一个切尼尔公司的天然气储气罐，由于部分天然气承销企业会从多个国家收购天然气向客户销售，所以部分美国液化天然气还是能够进入国内，但其他美国公司就没那么幸运了，尤其是那些还没投产的。而当下美国就有6个液化天然气专案正在施工中。实际上，由于卡达和澳大利亚的天然气出口量实在太大，美国是想争世界第三大天然气出口国的宝座的，而由于丢失大客户，前景不看好，美国天然气公司就很难说服银行给钱，而银行不给钱的话，美国页岩气再多也只能憋住。然而，美国现在有个竞争对手叫做奈吉利亚，由于资金不足，奈吉利亚 95% 的能源专案要求助国际资金，而中海油累计在奈吉利亚投资了170亿美元。其实奈吉利亚现在的产量已经达到了每年2200万吨天然气，正准备把产量拉高到3000万吨呢。只要钱到位，奈吉利亚就是妥妥的世界第三大天然气出口国了。
涟漪效应。美国在亚太连丢客户。美国天然气生产牛。但国际市场上天然气供大于求。所以买家照顾谁家生意是有选择的。过去六个月，我国仅从美国进口了四船天然气，而去年同期是35船。讲道理，来自俄罗斯的西伯利亚力量输气管道今年就要通气了，一下子就能满足 15% 的进口需求。我国去年从澳大利亚进口了2300万吨液化天然气，占其出口的 42%， 今后还可以多买一些。中亚天然气管道在2018年的输气量同比增长了 23.08%， 因此我国对美国天然气的需求并不是很迫切，而且我国也不局限于买天然气，还在大手笔直接投资天然气专案，比如位于俄罗斯的 YAMLLNG 和 ARCTICLNG2 等等。据统计，我国在能源基础设施上已经砸下了271亿美元。与此同时，由于美国天然气被逐出了亚太市场，日本和韩国也在转向俄罗斯。日本有计划提高自俄罗斯进口的规模，而韩国更快已经开始与俄罗斯讨论经铺设管道的问题了。所以说，接下来天然气想不想卖，想卖给谁，美国公司得好好筹划一下了。